欢迎收听日清上人心灵解签 2.0。 在人生的十字路口，我们常常需要一盏明灯指引方向。透过传统签诗的智慧，结合现代爱科技，我们为您解读心中的疑惑。无论是感情、事业、健康还是人生抉择，让我们一起在古老的智慧中找到属于您的答案。我是日清上人，现在让我们开始今天的心灵指引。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日清上人心灵解签 2.0。 我是您的主持人日清上人，很高兴又和大家相聚在这个温暖的空间。今天我们要来聊聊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，健康。健康是我们生活中最宝贵的财富。当身体发出警讯时，我们该怎么用心去聆听，去面对呢？今天抽到的签诗是60甲子签中的第50签。这首签诗带给我们不少深刻的启示，让我们一起来细细品味。这次有位先生向我们提问，他说最近自己大便颜色一直是黑色，还伴随着持续的咳嗽，这样的症状让他感到担忧，想知道身体状况到底如何，也希望得到一些指引和建议。这样的问题其实非常重要，因为身体的任何异常都可能是提醒我们该好好照顾自己的讯号。说到这首签诗，它并不是告诉我们立刻就会没事，或者只要坐着等着身体自己痊愈就好。签诗说道，佛前发誓无一心。这句话的意思是，我们的心念要专注，要坚定，不能一会儿相信一会儿怀疑，也不能因为害怕就逃避问题。对您的健康来说，就是要认真面对现在的症状，不可以轻忽或只是想说可能是上火或吃错东西，也不要期待它自己慢慢好转。我们来谈谈黑色大便这个症状，它有时候确实可能是因为服用了铁剂或者寒痹的胃药，甚至是某些食物造成的。可是如果大便呈现那种黑亮、粘稠，像柏油一样的状态，还带有特别难闻的气味，这就需要特别留意，因为可能是上消化道出血的征兆。这时候，如果您不确定是不是药物或食物造成，而且黑便持续不退，真的要尽快去看医生，最好是今天就去找内科或肠胃科的医师做评估。另外，您提到还有咳嗽的问题，这也是很重要的讯号。咳嗽的情况也要跟医师说清楚，尤其是如果有咳血、呼吸困难、胸痛、嘴唇发紫或者高烧不退，甚至咳嗽突然变得很严重，这些都应该立即到急诊处理。即使只是少量血丝，也不能自己判断来源，要让专业的医师来确认。签诗里还说了一句非常关键的话，这首签诗写着且看前途的好因。这句话带给我们的希望是，虽然现在有困难和忧虑，但只要我们愿意去检查、去面对，后面一定会有好消息出现。健康的好消息不是说你不用看医生，而是说只要及早查明原因，照着医师的指示去处理，事情就会从不明朗变得清楚，病情也会比较容易掌握。所以现在最重要的是找出黑便到底是因为药物、饮食还是胃肠道出血，以及咳嗽到底是感染、过敏、胃食道逆流还是其他原因。知道原因后，才能对症下药，有效治疗。建议您可以先记录一下黑便开始的日期、每天排便的次数、颜色和形态，还有咳嗽持续多久，是否有痰，痰是什么颜色，有没有发烧或胸闷，这些都能帮助医师做出更准确的判断。
签诗还提到，此物原来本是铁，铁在这里象征着您目前的身体状况，还有不少沉重、阻碍和不明朗的部分。的确，如果您正在服用铁剂，的确会让大便变黑，含闭的胃药也可能有类似效果。但即使有这些药物因素，只要大便像柏油一样持续不退，或者伴随着头晕、心悸、虚弱等症状，还是要让医师帮忙排除出血的可能。同时，也请您一定要和医师说明您是否有服用阿司匹林、布洛芬、双氯芬酸这类止痛消炎药，或者华法林、利伐沙班、阿派沙班等抗凝血药，还有任何保健食品、草药，甚至是平时有没有喝酒。这些资讯很重要，因为会影响出血风险和治疗方式。千万不要自己停掉医师开的抗凝血药，但如果有情况，请立刻告知医师或急诊。也不要擅自增加止痛药、消炎药或使用偏方，这样反而可能增加风险。签诗最后给了我们很大的希望，这首签诗写着，也能变化得成金，这代表着转机和希望，不是靠奇迹，而是透过正确的处理和坚持，将困难慢慢变成可以掌控的结果。对您来说，今天就医、做检查、配合治疗和观察症状变化，就是把铁炼成金的实际做法。在还没确认原因之前，请先避免喝酒、抽烟、吃辛辣刺激性的食物，也不要自行服用消炎止痛药。饮食上以清淡、容易消化为主，也不要因为看到黑便就自行大量补铁，更不要用泻药或止咳药去掩盖症状。如果感到头晕或虚弱，最好请家人陪同，千万不要自己开车去医院。即使变色只是深褐色，也还是要让医师判断，不能单靠肉眼自己安心。这首签诗综合起来，是先有困难但后面会转好的象征。它提醒我们，健康的问题不是没事，也不是让您硬撑等着康复，而是要立即正视，用诚心和毅力去寻求专业帮助，持续追踪，直到症状稳定，原因明朗。签诗中提到，属金立秋，宜其西方，这不是真的说要等秋天或往西方去看医生，只是象征要收敛，要辨清状况，要寻求适当的帮助。您现在最好的方向，就是就近找到一间可信任的医院，找到能及时评估您的医师。所以，请您把近期的目标分成3步。首先，如果黑便持续或出现任何警讯，今天一定要去看医生，严重的话要立即急诊。再来，跟医师完整说明黑便、咳嗽、用药和过去病史，接受必要的检查。最后，务必依照医师的建议持续追踪，不要因为症状稍微好转就停药或不理会。如果方便，也请让家人知道您的状况，这样万一夜间症状恶化，会有人能帮助您。在我们结束之前，我想带您换个角度思考这首签诗。或许您会觉得，这签好像有点严肃，甚至让人有些担心。但是，签诗其实也在提醒我们，困难其实是一个转机的开始。当身体发出讯号，就是在告诉我们该停下来，好好听听自己的声音。或许平时我们太忙，忽略了身体的警告，这个时候不要逃避，也不要害怕，而是用坚定的心去面对，这样才能真正从困境中走出来，把铁变成金，找到属于自己的健康与安稳。同时，也请记得，
健康不只是没有病痛，而是我们对自己身体的关心和尊重。当您愿意踏出第一步，寻求协助，照顾好自己，就是对自己最大的善待。好啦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解签就到这里。总结一下核心讯息：当您遇到黑便和持续咳嗽等症状时，请不要拖延，也不要只靠祈祷，要立刻就医检查，配合医师的治疗，持续观察，这样才能把困难转化为转机，得到真正的健康和平安。如果您也想寻求心灵指引，欢迎到 temples.tw 台湾好妙网线上求签，我们会用心为您解答。谢谢您今天的收听，我是日清上人，我们下次见，祝福您健康平安，生活愉快。感谢您收听本集日清上人心灵解签 2.0， 希望今天的解签能为您带来启发和方向。记住，签诗是一面镜子，映照的是您内心的智慧，真正的答案一直都在您心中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节目，别忘了订阅追踪，也欢迎分享给需要的朋友。我是日清上人，我们下次见。